大家好，今天是9月16日，星期一。广岛县内当翻译的信息已经更新了，大家要注意了。如果出现了发热或者咳嗽的症状，请务必在就医之前提前联系当翻译。另外，请大家注意不要将车辆停放在医疗机构附近，以免造成交通阻塞。当翻译的信息可能会发生变化，请随时关注最新的信息。详细信息可以访问中国新闻网站查询。希望大家保持健康，注意身体。如果你觉得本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点个赞，关注我，开启小铃铛提醒，并留下你的评论，与大家一起分享你的经验。